星绽放，给生命新的能量。走在未来道路上，追逐你的梦想，每天为你欢呼，祝福着你的信念。每个失望都能够转换成希望。 就算挑战，也得坚持，守护善良的力量。就算无助，也要相信，心有一道曙光。我愿意陪你，守护这一份善良，诚恳的目光，不会被遗忘。 我愿意陪你，守护这一份希望，创造美好的世界，给未来一扇窗。Let's go，你听得到我说话吗？ Go. How is she okay? She's breathing. Do worry, okay? Relax. 你觉得怎么样？他怎么样？他晕倒了，刚醒。来，先扶他上床。你可以帮我吗？来。啊！你觉得哪里痛？ 我去拿止痛药。好。血糖正常。喝点水。躺下来，慢慢。女佣说她按时喂 Miss Go 吃药，可是她身体还是很痛。Eve 可能对止痛药产生了抗药性。 那我跟董东商量一下，看可不可以增加剂量。Ada 小姐，我妹妹今天的情况怎样？她身体还是很虚弱，刚刚痛得晕倒了。不过我已经为她吃了止痛药，她现在正在休息。所以我希望你跟女佣可以更深入观察她的情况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是说我没有照顾好自己的妹妹是吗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 我只是了解，照顾一位临终病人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我好意提醒你而已。你怎么可能了解？你一辈子也不会明白的。Ada，别讲，我们都是为了Eve好，希望她能在最后一段日子里过得舒服一点。现在为她好有什么用？你跟她在一起的时候又没有好好珍惜她，连她生病你也没有发现到。亏你当了那么多年的护士。 现在每3天2头跑过来这里，只是想让自己心里好过一些。我是真，我不管你真心假意，你是我的妹妹，我会照顾好她。你们走。Eve现在情况很脆弱，
我希望如果有什么状况，你可以通知我。走啊，走！还有家访吗？有啊。Mr. Yuan，你跟 Miss Cole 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因为 Ada 对你的态度很极端。不过你不要误会，我不是要侵犯你的隐私，我只是想多了解我的病人，希望你不要介意。我和Eve交往了6年。喂，你不是说今天有事不能来的吗？事情处理完就来接你了，看到我不开心？开心。哎，难得你来到射箭场，要不要试一试啊？不啦，我又不会。我可以教你啊，你女朋友我可是射箭教练呢。我知道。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你为什么那么喜欢射箭？我喜欢射箭时那种瞄准目标、全力以赴的感觉。这就跟人生一样，只要锁定目标，勇往直前，就一定可以完成任务。哇，很励志哦。怎么样？要不要试试？完成了，我拼图拼好了。哦，那你答应过我，拼图拼好之后，我想去上面的任何一个地方，你都会陪我去的。那你想去哪里？去日本吧，我很喜欢京都的风景。好啊，只要时间安排得到，去哪里都无所谓。你不是在敷衍我吧？没有啊。你知道我最喜欢旅行。以前你说过，每一年都要陪我出国，走遍世界的每一个角落。可是这2年，我们什么地方都没有去耶。袁冰，你到底有没有在听我说话？对不起，你刚刚说什么？你就只顾着工作，你一点都不关心我。别这样了。那你知道我刚刚当上 APA， 有很多事情需要适应和处理，所以最近比较忙。那你还记得下个星期3是什么日子吗？我当然记得，是我们交往6年的纪念日。算你还有良心。那天的时间记得空着，我已经订好了餐厅。是吗？对不起，医院临时出了事，所以迟到了。你迟到了3个小时，那是不是如果我没有打电话给你，你是不是根本就不记得今天约了我？对不起。那除了对不起，你还能说些其他的吗？说到底还是你的工作，你的病人都比我重要。不是这样的。我们分手吧，你的心根本都不在我身边，不用勉强自己。分手后，我们再也没联络了。当我再遇到Eve的时候，她因为急性肾衰竭入院，需要接受透析治疗。那 Miss Cole 是因为生病才跟你分手的吗？我也有怀疑过，
或姨说，既然已经分手了，是什么原因都不重要。我觉得无论怎样，Miss Ko 都不想看到你自责。你的骂得对，我不是一个称职的男朋友。身为一个护士，竟然连女朋友的健康出了问题我都不知道。难怪医会说，当你的病人比当你的女朋友更幸福。其他的事情我不知道，可是有一点我可以确定的是，你绝对是一名好护士。只是世界上有很多东西，都是我们无法控制的。来吃水果啦！谢谢。谢谢啊。小凯啊，这个周末是你阿公阿妈的忌日，你要记得跟我们一起去拜祭他们啊。记得啦，我一早就叫 sister 陪我休息了。我会自己过去，在那边等你们。不知不觉，老爸老妈也离开我们5年了。Daddy，不用这么感伤吧？像阿公阿妈这样也很好啊。阿妈 cancer 过世，阿公不到2天就心脏病发跟着走，这样也算有个伴。小孩子不要乱讲话。是真的吗？阿公阿妈的感情那么深厚，不是说要就有的。你看，叔叔现在还是自己一个人。跟我扯到我身上。小凯说的没错啊，爸妈生前是很恩爱的，是幸福婚姻的典范哦。我们身为孩子的，不能给他们丢脸。你大哥也是为了你好，你今年都40岁了，不但还没有结婚，连女朋友都没有。你呀，不急，我们看了都急啊。大嫂，这种事情是讲缘分的，不能勉强。你不去找缘分，怎么会来呢？你看小凯都23岁了，难不成还要侄儿比叔叔先结婚呐？妈咪，这点事你不用担心，我至少要30岁之后才会考虑结婚的事。所以叔叔，你还有大概7年的时间可以努力。7年后你叔叔几岁啦？你有时间耗，并不代表他有时间啊。大嫂，我的终身大事不用你操心，我自己会看着办。哎，是啊，碧霞，阿斌他心里有数，你就别给他压力了。小凯不也23了吗？也没交女朋友啊。哎，我跟他不一样，我的目标是32岁之前成为 APN， 所以我需要好好充实事业。找女朋友的事，改次再聊吧。你以为 APN 想当就能当上的？在新进护士当中，我的表现是最好的，我有信心能够成为最优秀的护士，以后连总统护士奖都有机会拿。你太自信了吧？这份工作不是你想的那么容易哦。叔叔，你是怕我的表现比你好是吗？Sister New， Sister Sarah， 谢谢你提早来 cover 我，让我去接儿子，跟回去照顾家婆。没事，你家婆怎么样了？伤风咳嗽，还有一点发烧，已经看过医生了。最近的季节性流感真的很严重，医院有不少病人因为流感引发肺炎而入院的。病房也有床位不够的情况，我已经跟医生提过了，他们会尽早让情况稳定的病人出院。Sister New，Sister Sarah，Dr. Tan 已经替 Madam Lim 做了检查，血压控制下来，情况稳定。Dr. Tan 建议让 Madam Lim 出院，把她的 case 交给 CCT 接手。好啊，其实她的病情不是很严重，如果控制得好的话，没有必要长期住院，交给 CCT 的护士照顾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Madam Lim 的联络人我德卢刚有打电话来说，他已经收到讯息了，现在赶来医院，你可以跟他讨论 Madam Lim 的状况。好啊，没问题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怎么样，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那我收餐具了。好。哎，你来啦？你妹妹呢？怎么没和你一起来？很忙嘞，我们都要工作，她等一下才来。哎，护士，你刚才打给我有什么事？
哦，医生说梅德恩的情况稳定，可以出院了。他这次跌倒伤到腰，出院了以后需要人家照顾，以免他再跌倒。还有啊，你们要特别注意他的饮食，不要让他吃海鲜还有鸡蛋，以免引发支气管炎啊。啊，知道了。现在我还不能带他出院，要等我妹妹来，让她带我妈回家。好，那你们准备好了以后，就可以办出院手续了。那个我的路也真难找，打了那么多通电话给他也联络不上，我还以为他是故意不理 Madam Lim， 幸好不是。他可能是出了国，暂时联络不上吧。我本来以为啊 ，Mr. Lu 是 Madam Lim 的儿子，结果后来发现 Madam Lim 他是一个人住，没有结过婚的。你说 Mr. Lu 跟 Madam Lim 是什么关系啊？我也不知道。阿姨啊，你想不想进去见见他？不了，我要帮你小柔、袁凯他们买午餐。那好吧，待会儿见。Mr. Lu 你好，我是这里的 nurse clinician Sister Sarah， 我们想和你一起讨论林招娣女士的情况。不好意思，这几天我去了马来西亚办货，没办法接到你们的电话。不要紧。请问你和 Madam Lim 是什么关系？我和他是旧邻居，我们认识有10几年了。他一向来都很照顾我，因为他没有孩子，后来就认了我当干儿子。我们想多了解一下他的背景，他现在有工作吗？他家里还有什么人？我干妈单身，一个人住，已经退休了。差不多1年前，他开始变得很健忘。后来我带他去看医生，才发现他得了轻微的失智症。他是因为高血压引起轻微中风，在公园晕倒，被送入医院的。他是有高血压，不过他一直有吃药啊。我们就是怀疑他经常忘记吃药，所以没有办法控制好血压。我也是想好好照顾干妈的，只不过我工作忙，要做生意。干妈也说过，她喜欢待在家，不想到疗养院或者是什么日间看护中心的。你可以联系我们医院的医药社工，他会跟你分享社区内有哪些计划可以协助像 Madam Lim 这样的年长病患。谢谢你，我会跟社工联系的。那请问我干妈什么时候可以出院？那出院之后我该怎么办 ？Madam Lim 的情况稳定，不过他有中风的危险，需要按时吃药。我建议他出院后，让社区护理的护士上门做家访，他们会根据家里的情况做适当的护理安排，让他在家里也能得到照顾。那太好了，干妈她不喜欢住院，我想这样的安排比较适合她。我会尽可能负担所有的费用。那好，我们会帮你安排的。他现在可以出院了，虽然会有社区护理的护士上门去照顾他，不过我希望你能常常去探望他。有亲人的关心是非常重要的。我会的，谢谢你们。你的手跟脸都有起红疹，会痒吗？不要抓，不要抓。你这些有可能都是过敏的症状啊。你这2天有没有吃一些之前没有吃过的东西，或者是有服用其他的药物呢？不知道。Jennifer, how long has Miss Ko been like this? What has she been eating recently? I don't know. Not me. Not you? What do you mean by that? I don't know. I don't know. Xiang，什么事啊？你自己看，明明刚才还好好的，现在咳成这个样子，他要怎么出院？Madam，你没事吧？叫你们的医生来检查。不好意思，发生什么事啊？你自己看他的病情，他要怎么出院？应该是食物敏感所造成的反应啊。好，你们先别激动，我去通知医生。你让我检查看看。有没有搞错？明知道我妈对食物敏感，你们还给她吃，你们是不是要害死她？叫你的医生过来。你们在做什么？我要你们的医院负责我妈的医药费。每次给梅德恩吃的食物，我都会再三检查的，今天也一样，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的。
而且我也提醒过你，不可以给 Madam M 吃海鲜还有鸡蛋的。哥，你没跟我说。他都没有跟我说，是你自己搞错了，现在还要把责任推到我们这边。没有吗？我记得我跟你说过的啊。我说没有就是没有。Sorry， 我刚才亲眼看到是你把食物给 Madam M 吃的。我看你根本没有告诉你妹妹 Madam M 不能吃海鲜和鸡蛋的事，所以才想诬赖我的同事。袁凯，我去拿你的 prom。你们都是护士，是一伙的吧？所以你想要帮他说话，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是我拿食物给我妈吃，害她病发的？你们2个都是串通好的，要把责任推卸给我们，我不管。我妈现在的情形一定要继续住院，而且医药费要完完全全医院负责。我看你根本不想把你妈妈带回家吧？你不要胡说八道！我的孩子不会这样的，他们不会不要我的。对我妈说的对，你们不要乱说话，冤枉我们。我没乱说话。你们算什么白衣天使？一个笨手笨脚，一个喜欢乱说话，迟早病人了，给你们害上天堂。喂，你别太过分了。好，那学员，这里是病房，请你们不要在这里大声争吵，影响其他的病人。我要 complain 你们2个。不管你们有什么complain，我们到会议室去谈，请跟我走。你知道你刚刚做错了什么？我错在没证据。如果刚才我有拍张照片，或者把那个装食物的盒子留下，我就可以证明他们在诬赖小柔。这是一个专业护士应该有的态度吗？我的态度不好吗？我跟小柔都没做错什么，是他们无理取闹。你还说你没做错？家属和病人都没有受过训练，没有手册告诉他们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。不过你不一样，你是受过专业训练的护士，你应该对家属和病人控制自己的情绪，这都是你工作的范围。我只是说出我看到的事实，为什么是他们不对，我们却要受他们的气？当一个人觉得自己没有问题，就是最大的问题。这个人做什么注定会失败。你根本就是在针对我。我知道，在你眼里我永远都比不上你。你心里真的这么想吗？你从来都没站在我的立场为我想过。既然这样，我现在就辞职不干，不要在这里让你看不顺眼。好。等一下，就算要走，也要把工作都交代好。Yes, Mr. Yuan. Ada 小姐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有个问题要问你。我在帮 Miss Go 做检查的时候，发现她有一些过敏的症状，请问你有没有喂她吃一些其他的药物啊？是啊，我给她吃了一种药，人家说这种药可以治百病，连绝症也医得好。你不可以随便给 Miss Go 吃这些来历不明的药的，这样她会更辛苦。医生已经无能为力了，我就只能靠自己。Eve 这么年轻，我不能就这样看她走。所以只要有人说她的病有机会医好，不管花多少钱，我都得试一试，也许真的会有奇迹出现。我了解你的出发点，可是我希望你可以停止给 Miss Go 吃这些药。还有，我可以看一下你给她吃什么吗？这个没有包装的。这件事情我会跟医生说，让他开一些治疗过敏的药给 Miss Go 吃。随便你。有很多病人和护士可以证明 ，Nurse Chu 的确有跟 Mr. Wee 说过 ，Madam Wee 是不能吃含有海鲜和鸡蛋的食物。也有人看到 Miss Wee 喂 Madam Wee 吃了一碗有海鲜的粥。我哥他是一时忘记那个护士跟他说的话，才没有告诉我，他不是故意的。我已经给 Madam Wee 打了针，她的身体没有大碍，明天就可以出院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我希望你们知道，虽然院方不打算追究这件事，不过你们这种诬赖护士、把责任推给护士、对护士谩骂的行为是很不恰当的。护士在病房尽心尽力地照顾病人，他们是应该得到基本的尊重。事情也已经查清楚了，
证实是 Mr. V 忘了小茹交代的事，所以没有阻止 Miss V 让 Madam In 吃海鲜粥。那证明小茹并没有疏忽了。对啊。对了，我听说袁凯要辞职。啊？这是他的决定，我觉得没必要干涉。可是现在你已经知道事情的经过，你还觉得他的决定是对的吗？问题的症结不是谁说了真话，而是处事的态度。我们是人，人总是会犯错的。不过，当你知道自己做错了，就应该改进。但是，当一个人不知道自己做错了，那这个人怎么改进？Sister Sarah， 不好意思，我想跟你谈一下 Eve 的 case。我也想听听，可以吗？袁凯，你真的决定要走啊？辞职信我刚交上了。你不要这么冲动啊！其实你不用辞职的，这件事情都是因为我而起的，而且Sister Sarah都已经调查过了，我们没有错啊。关你的事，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还是我去跟 Mr. Yuan 解释啊 ？No， 如果你去找他的话，我们连朋友都没得做。虽然你是冲动了些，可是你说的都是实话啊。每一次出事，病人和家属第一个就是指向我们，凭什么有问题都怪到护士的头上？很多时候都不是我们的错啊。就算你们觉得我做的对，又有什么用？我叔叔也是护士，说是我的错，完全不顾我的感受。我做得好，别人称赞我，他就说是应该的，是我分内的事。如果我做的一点点不好，他就教训我。他根本就是在针对我，我还有什么理由留下来？Mr. Yuan 没有在针对你，他对我们护士的要求都是这么严格的。我想他也有自己的考量吧，毕竟你真的不应该在病人的面前和家属起争执，会影响到病人。是他们蛮不讲理在先的，我只是说出我看到的事实啊。既然你选择了当护士，不是早该意料到会面对病人和家属的各种情绪、投诉、不合理的要求吗？护士也是人，好不好？我们凭什么白白受他们的气？大不了辞职不干了。可是你不觉得这样子离开很不值得吗？你3年的护理课程就白读了，你想要当 APN 的目标，难道就这样子放弃吗？是啊，不是每个病人的家属都那么蛮不讲理了，有很多病人对我们很好啊，他们很感激护士对他们的照顾。算了，不要再劝我，我已经决定了。反正我还年轻，有很多选择，我就不相信找不到一份适合的工作。Ada 就是让 Miss Ko 吃这些成分不明的药物，造成 Miss Ko 的过敏反应。我会告诉 Dr. Lau， 叫他拿去化验。有些家属的心态就是这样，一心想为他们的家人做些什么，一直不肯放弃。其实我已经有跟 Ada 说过，不能再让 Miss Ko 吃这些药了，我只是怕她不听劝。我们需要找 Ada， 认真的讨论这件事，劝她不要再让她妹妹乱吃药。Ada 的个性比较固执，她只有Eve一个妹妹，所以很保护她，很照顾她。Eve也很听 Ada 的话。Ada 那里我们需要好好跟她说，别让这件事影响他们之间的关系啊。OK， 我会找机会好好跟她聊一聊的。其实这样子抓着亲人的手不放，到底是一种爱还是一种伤害？喂，怎么还没下班啊？我今天晚回来，以为不会看到你了。要不要我陪你回家？不用，谢谢。那，不要说没有给你机会啊。阿boy，哎，病房今天有事，我走不开，能不能代替我送饭给那些独居老人？病房有什么事啊？要我离人 baby 加班？是不是因为袁凯辞职的事情啊？我刚刚回来的时候听到萍萍他们在说。
是啊，英杰和小柔他们都被这件事情绪受到影响，而且 Sister Sarah 还要写报告，所以我要留下来看看能够帮点什么。袁凯为什么会突然辞职啊？回去再告诉你。如果你不放心，你就留下来吧。送饭这么有意义的事，包在我身上。我也可以帮忙的，你放心吧。那就谢谢你们了，我回病房了。加油。拜拜。金线小姐啊，我怎么觉得你时间特别多啊？不知道什么事都要主动帮忙。我怎么不知道啊？送饭给独居老人这么有意义的事情，我当然要帮忙啊。哎呦，你是热心还是暗恋我啊？这么喜欢当我的小跟班，我去送饭你也要跟着去？我是在帮你，莲姐，又不是帮你。更不好意思了，喜欢一个人呢是没有罪的。不然你把地址给我吧，我一个人去。走了。哪个单？我来拿饭了。哎，今天怎么是你来？你阿姨呢？还有点事。这位美女是？这位是我的同事思燕。同事不是女朋友啊？当然不是。好了，个单，不要捉弄我同事了。Sorry。哎，你等一下，还有10包饭啊。OK，Thank you。哎，阿南。来，这里有10包鸡饭。来，我介绍，他是阿南，新加入这个计划的摊贩。Hello， 你好。你好，谢谢你们这么有爱心照顾老人家。谢谢你们慷慨捐赠才对。哪里？我回去忙了。OK， 拜拜。拜拜。你们忙吧。OK。谢谢你，拜拜。来，把点。这么有意义的计划是谁开始的？起初呢是由安哥丹和卖水果的安哥妹开始的，后来陆陆续续有10多档就加入了。他们每天晚上呢都会准备一些食物送给附近的独居老人。10多档这么多？嗯。这里的摊贩这么有爱心，下次要多多光顾他们才行。我的阿姨就是知道了，所以经常来这里打包食物。后来听说他们需要义工帮忙派饭，所以她就加入了。每逢星期2和5呢，是由她负责的。有兴趣啊？有时间的话，我不介意啊。那我们岂不是除了医院之外呢，又多了见面的机会了 ？You're so lucky， 是不是很期待啊？你知道我们医院的那个 Dr. Lin 吗？那个精神科医生，我觉得他是一个很不错的医生。找机会我帮你预约一下吧，我觉得你有需要看一下他。一起吧。很多人都觉得新加坡是一个功利主义的社会啊。每个人都很冷漠，不过只要用心去感受就会发现新加坡蛮有人情味的。大大的爱是主绽放，加小小希望，给一点胆量，一起去释放新的阳光，爱茁壮成长，世界也温暖。所以 Mr. Peng 身上的伤痕不可能是他自己弄伤的。难道是你有虐待他？我已经跟 Mr. Peng 的儿子聊过了，也通知了社工，让他们跟家属一起去处理这个 case。OK， 我们讨论一下今天要处理的 new case。我负责的是由综合诊疗所转介过来的病人 Mr. 夏浩，是 uncontrolled diabetes。原本是 Sister Wong 负责的，他安排了家访时间，也跟 Mr. 夏聊过了。他说 Mr. 夏很安静，要我在做家访的时候多留意他家里的情况，看要怎么协助他。然后我今天要去 Madam Lim 超 T 的家做第1次的家访。Madam Lim 有高血压和轻微的失智症，独居。然后医生告诉我，他经常忘记吃药，要我多注意这一点。这2位病人都是独居的年长者，除了医疗照顾之外，他们可能更需要社区资源。你们要多注意他们的居住环境。是的。还有什么事呢？如果没有的话，那我们出发吧。喂，你的第1站是去 Madam Lim 的家吗？对啊。我的第1个家访就在 Madam Lim 的隔壁座，一起坐车去吧。OK。喂 ，Mr. Kong。OK， 没问题。好，多30分钟，你慢慢走啊。OK， 拜拜。
喂，金时宴。干嘛？我的病人打电话跟我说，他还在小房中心，多半个小时才会回家。那你去咖啡店等啊。反正我有时间，不如我陪你去Madeline的家吧。你那么喜欢跟着我的话，我 OK 的。你误会了，我是想要给你机会多和我相处的。那谢谢你哦。不谢。看来Madeline的家也需要义工来帮忙了。那我就先谢谢你和胖达他们啦。Madam Lim， 你在家吗？我们是爱德医院的社区护理护士。Madam Lim， 门没锁，你们开门进来吧。好，那我们进来喽。Madam Lim，Madam Lim， 你在哪里？怎么了？壁虎。你长那么高大，你怕壁虎啊？喂，人都有缺点的嘛，太完美交不到朋友的。难怪你朋友蛮多的。呦，这么可爱啊！狗有什么好怕的啊？好过你怕壁虎。你们怎么进来啦 ？Hello, Madam Lim。原来你家里有养狗的哦。对啊。那为什么资料上面没有？你是不是忘了跟医院说？有啊，我说过了。哎，阿东阿西，开饭了，快过来。Madam Lim， 你的血压偏高哎，是不是没有按时吃药？有啊。今天好像没有啊。那个是什么啊？是你吃药的时间表吗？是啊，是阿南做的。他叫我吃一次药就打1个勾。那么有些格子打了5个勾，是吃了5次药的意思吗？不知道啊。如果按时吃药，药不可能剩这么多的。这个方法没有效，得想到另外一个方法。Madeline， 你的狗叫什么名字啊？阿东西啊？是啊，阿东阿西呀。不过它有点瘦啊，是不是偶尔忘记喂它？不会，怎么会忘记喂呢？哦，如果我忘记啊，它就会叫，我就知道时间到了。那你一天喂它几次啊？1天2次哦。我们可以把药分好，然后把药放在狗粮的罐子旁边。那 Madeline 喂阿东阿西的时候，就会记得吃药了。我们也可以用不同颜色的药盒，这样子比较容易分辨。过来点。那 Madam Lim， 你要记得，你的药就放在这里。每天你喂阿东阿西吃东西的时候，就是你吃药的时候。蓝色是白天吃的，你每次吃药的时候，打开一个格子，把里面的药全部吃完。然后绿色呢是晚上吃的，1天2次，明白吗？哦，好，我要记得。那你说一次给我听。喂阿东阿西，就吃药。蓝色是白天吃的，这个呢？绿色，是晚上吃的。对了，好棒啊！那我把药放这里，要记得哦，白天跟晚上。哦，好。Madeline，你一定要吃药啊，要不然身体会有问题的。如果你有事，阿东阿西怎么办呢？好，我记得。喂，我们可不可以对调病人呢？
你负责 Madam Lim， 我负责 Mr. 夏。怕狗啊？我不是怕，我只是不习惯跟他们相处，所以我怕我工作的时候会分心。怕狗就怕狗啊，哪来这么多理由啊？那你到底帮不帮？看我心情吧。那算了。哎，如果你要交换病人呢，是没有问题的。不过你今天要跟我一起去 Mr. 夏的家做家访。去。还有呢，要请我喝咖啡。请。还有陪我吃饭。Jennifer, this medicine for ma'am? I don't know. 这些药啊，跟上次试验拿回去的好像不一样。看来他是没有放弃，又让他吃另外一种药了。要劝他放弃，会是一件容易的事。我没点证明给他看，这些药根本帮不了他，反而还会害了他。喂！你们在干什么？为什么拿我的药？叶达，你又给伊芙吃了什么药？你凭什么管我的事？把药还给我 ！No， 叶达，这些药物的成分不明，可能会损害伊芙的健康，你知道吗？我是伊芙的姐姐，我要怎么照顾伊芙是我的事，凭什么我来过问？还给我！ Ada， 你冷静一点，先听我说。我知道你们两姐妹从小的感情就很好。我也知道，不管希望有多渺茫，你都会为伊芙努力到最后的。还是你能了解？不过我也明白伊芙她的感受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一切是不是她想要的？你那些药物对她来说，是希望还是痛苦？她已经做好了预先护理的选择。我们是不是应该尊重他的意愿？我不要。自从我爸爸离开之后，就只剩他唯一一个亲人。他这么年轻，我不能接受他比我先离开。Mom, are you okay? Mom cannot breathe. Mom cannot breathe. 你怎么了？应该是严重的药物过敏反应。那应该怎么办？体温很高，心跳也很快，不能等了，要送院。我不要，我要去医院。你不要再吃下去，姐姐现在就送你去医院啊！姐姐会想办法让你好起来的，你千万不要放弃。在等什么？不是要跟我换 case 吗 ？Good girl。Mr. 夏，你在家吗？我们是爱德医院的护理护士，来帮您做身体检查的。Mr. 夏的资料好像提到他有狗。我还希望他养壁虎呢。哇！门没锁，自己进来吧。哇，不错啊，这个家应该不需要我们帮忙打扫了。蛮干净的，所以应该不会有壁虎了。不过就算有的话也没关系，我会保护你的。So brave, I like。你也怕壁虎啊？我儿子小时候也怕壁虎，每次都要我把它赶走。让爱重新绽放，给生命新的能量，走在未来道路上，追逐你的梦想，每
一天为你欢呼，祝福着你的信念。每个以后 Mr. 夏就是你的 case， 与我无关。你们两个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我是不会告诉你的。很少有男生像你这样有耐心，你真的是一名好护士。我不要靠这仪器维持生命，那没有任何的意义。